我不相信什么大风吹倒梧桐树，我只相信金钱铺路，没钱难入。在我最难的时候，最爱的人我也没有留住，就连分开的时候，他也把我说得一无是处。这一路走来呢，我虽然颠沛流离，就连生活他都与我为敌。我最爱的人，你请记住，既然真情留不住，那就各走通天路。如果有一天我点石成金，我一定让你听听什么叫后悔的声音。嘿嘿嘿。我们都尝尽了生活的苦，我不敢耗尽半生没有退路。